画画。我叫画画。妈妈，画画，我想画画。哦，你在画画，你画什么？画这个。你画那个啊？好玩吗？好不好玩？画这个笔。笔呀，好不好玩？你要剪头发？不对。那你要干嘛？剪到反哥哥。哎妈，你几岁？两岁。哥哥几岁？哥哥几岁？妹妹两岁。妹妹两岁，哥哥几岁？那是你几岁？四岁哦。四岁哦。哎妈，那个是什么颜色？绿色。啊？黄色。绿色。你剪到头发了？没事，妈妈，我没事。好，那你坐回去，那你坐好，头发掉光了。没事，还没有掉光。还没有掉光，那你坐好。你坐好，爸爸来，爸爸来，爸爸给你弄。哎妈，你睡饱了没？你有没有睡饱？你要睡觉了？啊？你出了水去。起床了。哎。